有就是一个49年女的，她属牛的，我帮她看一下她的那个业障比例，因为49年属牛的女的。21。21是吧？嗯。因为上次她咳嗽咳了半年，一直好不了，后来她许愿吃全素了，然后就一下子就好了嘛。她身上还有没有灵性啊？有。哦，在哪里啊？肚子上。肚子，哎，对，她之前她就是肠胃就是就是肠胃不好。我可以告诉你，她要是在淫荡的话，在犯邪淫的话，她可能会出事的，就肠胃会生东西的。哦，叫她不要做这种烂事。好了。哦，好的，知道了。那小房子要多少张啊？慢慢念吧，有的念了。小房子第一波要念到108章了。哦，好的。好吧。感恩师傅，其他没什么问题。好，谢谢师傅，师傅再见。